大家好，这里是 Jeffrey Tech。去年欧盟通过了一项法律，要求手机厂商必须确保在2025年之前改进电池，以让用户可以使用简单的工具进行更换。在欧洲监管机构的压力下，苹果也正在探索一种新的技术，使消费者能够更容易更换电池。据大 Information 报道，苹果目前正在研发电感应粘合剂脱粘技术，这将使 iPhone 电池更容易更换，还可以减少电子垃圾。消息称 ，iPhone 新的电池外壳会使用金属，而非用普通薄纸来覆盖电池。未来在更换 iPhone 电池时，只需对电池外壳施加一小股电流，就能轻松将电池从框架底板上拆卸下来。早在上个月，天风国际证券分析师郭明基在分析报告中就已经曝光了 iPhone 电池的新改动。郭明基表示 ，iPhone 16 Pro 的电池将提升能量密度，同时会首发不锈钢外壳。据悉，国产厂商信维通信为苹果不锈钢电池外壳的主要供应商。现在看来，苹果选择不锈钢作为电池外壳，或许正是在为新的电池粘合工艺铺路。专注于数码产品维修的 Affixit 经常会在其网站上对各种产品的维修难易程度评级打分。Affixit 的 CEO Kyle Wiens 在看到这一消息后，他评价道：“我很乐意看到苹果在提高可修复性方面做出创新。” Kyle Wiens 认为胶水是现代设备维修的祸根，任何有助于逆转胶粘剂使用的方法都是受欢迎的。Kyle Wiens 还进一步指出，施加电压来释放 iPhone 电池是一种很有前景的方法，因为在大多数情况下，用于电子产品测试和充电的直流电源很容易买到。不过，就算苹果升级了新的电池外壳材料，对于大多数用户来说，想要独自更换 iPhone 电池依然是一个挑战。对于 iPhone 的屏幕等部件，苹果可能仍会使用粘合剂和螺丝来进行固定。苹果官方也推荐用户在更换电池时，尽量寻求专业技术人员的帮助。在 iPhone 初代刚刚问世之时，很多手机厂商还会以不能更换电池作为嘲讽 iPhone 的谈资。但随着时间的推移，不可拆卸电池已经逐渐成为了各类便携式电子产品的主流选择。2022年，为了响应维修权相关的法案，苹果推出了自助维修计划，消费者可以从苹果购买对应零件，并租用专用工具，之后就能完成独自维修 iPhone。但是这一过程需要十分繁杂的流程，而且专用工具的体积都很庞大，难以运输，租赁价格也是十分昂贵。因而这个自助维修项目迟迟没有推广开来。6月26日，苹果还发布了一份白皮书，介绍了苹果持久设计的原则。据白皮书显示，苹果在今年晚些时候将显示电池的健康数据，包括最大容量和循环次数等。未来苹果还将兼容第三方电池，但可能会在设置里提示该电池尚未经过苹果认证。去年，苹果硬件高级副总裁Jan Ternus在接受 Orbit 采访时表示，遵守欧盟的电池监管需要进行权衡。如果用户可以轻松拆开他们的手机，这可能会降低 iPhone 的防水性。对于用户更换电池的顾虑，Jan Ternus 回应道：“我们绝对相信，如果人们需要更换电池，应该有一种安全有效的方法来做到这一点。我们已经通过各种 Apple Store 和我们的服务合作伙伴实现了这一点。我们总是在产品耐用性和可维修性之间达到精心设计的平衡。”说回苹果即将在今年秋季推出全新 iPhone 16系列，除了搭载全新 A18 仿生芯片、更强大的相机系统、去实体按键和提升散热射击等变化之外，还有一项重要的升级，那就是 iPhone 16全系列机型将配备 8GB RAM， 同时背后原因也遭曝光，与 Apple Intelligence 有极大关系。苹果今年在 WWDC 2024开发者大会上也公开自家 Apple AI 技术 Apple Intelligence， 但机型仅局限 iPhone 15 Pro 系列才能完全支持 iOS 18所有 Apple Intelligence 功能应用，反而普通款 iPhone 15和 iPhone 15 Plus 无法兼容。就连苹果高层也在 WWDC 后采访对外坦诚与内存多寡有关，就算在非常旧 iPhone 机型上跑 AI 模型，也会受限处理速度。苹果表示会让 iPhone 16全系列内存都搭载 8GB RAM， 此举主要是为了因应 Apple 人工智能应用程式的发展需求，能够让今年新机全支持 Apple Intelligence 技术。连同彭博社记者 Mark Gurman 也在最新时事通讯证实，苹果内部决定让 Apple Intelligence 的存储器要求为 8GB， 因此今年稍后推出的 iPhone 16内存将会全面升级 8GB RAM。此举可谓是 iPhone 自2017年 iPhone X 以来首次针对全系列机型进行 RAM 容量的提升。据外媒报道，苹果之所以替 iPhone 16做出此项升级，主要有以下几个原因：一、为 AI 功能应用做好准备。随着 Apple Intelligence、增强现实等技术的发展，手机应用程序将对硬件提出更高的要求。8GB 的内存可以为 iPhone 16提供更充足的运算空间，以及能满足和执行 Apple Intelligence 技术。二、提升多任务处理效能。8GB 的内存可以让 iPhone 16可以更有效率地管理内存，
提供更流畅的多任务处理体验，甚至同时执行多个 App 应用，也不用担心会出现杀后台情况。3. 未来应用需求，随着 iOS 系统功能的不断增加，对于 RAM 容量的需求也将持续增加。对于苹果 AI 技术在处理人工智能功能，主要是将生成式模型植入在 iPhone、iPad 和 Mac 系统核心内，能够达到离线处理运算，除非是比较复杂的命令才会直接透过私有云 Private Cloud Compute 进行处理，或是用到 ChatGPT 也都会是对外联机方式执行。由于手机要执行 AI 运算基本都需要达到 8GB 内存，相信苹果在今年推出 iPhone 16将强打 AI 手机，同时也将会引起一波换机潮。韦德布什的分析师们声称，苹果已经把自己放在了人工智能的前沿，它将推出 iPhone 16升级超级周期。韦德布什此前曾声称，人工智能功能的引入将极大地增加对 iPhone 16系列的需求。现在，在一份致投资者的报告中，韦德布什表示，他同时非常看好 iPhone 以及 Apple Intelligence。具体地说，他认为投资者正开始将苹果视为消费者人工智能革命的守门人。苹果不会像经常报道的那样落后于人工智能行业，而是在一定程度上领先于 Meta 和谷歌。韦德布什认为，这是因为苹果智能的构建方式是为了与其他开发者的人工智能应用合作，比如 OpenAI。据预测，明年将开发数百款生成式人工智能应用，与 Apple Intelligence 合作。关于升级数据，韦德布什估计有 2.7 亿 iPhone 用户在4年多的时间里没有升级。虽然韦德布什没有在这份新报告中给出数字，但韦德布什之前曾预测2024年的 iPhone 的销量也将达到 2.7 亿部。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在你看来，今年 iPhone 16真的会大卖吗？欢迎和我们交流互动。想了解更多数码资讯，记得关注我们的频道。我们下期再见。